好，我们来说明一下我们的 AI 工具应用实务中会介绍哪些 AI 工具。好，那首先呢，我们来看一下有哪些常用的 AI 工具，我们应该要去学习它。好，有关于课程的部分，第一个主题是 AI 简报跟新图生成，包含我们用 Velo 文字云、Canva、Napkin。那么在视觉的部分，我们用 Instant 3D、Luma、ChatGPT 来产生角色图跟赖图，还有公漫这个公仔图动漫公仔图是现在很流行的还有所幻灯片。那么在音乐的部分呢，我用 Suno 这是非常有名的一个 AI 工具Vocal。那么在自动化的部分，我们先介绍如何透过我们的 AI 工具来制作表单、Google 表单，还有自动工具的 AI 那叫 Zapier。那么在动画跟短影的部分的话，有 Vigo 我们会做换人以及什么 Rap。那 Big Notes 的话，基本上我们做直播带货，或者是所谓虚拟主播的概念。那么在第六个部分来讲，我们会做一些微电影，用 Divid 那甚至于我们用 ChatGPT 来生脚本，透过 Sora 来制作短影音。好，那我们现在逐一来介绍这一些 AI 工具可以产生的一个内容。好，首先我们来看一下有关于一键生成的简报跟新制度的部分。首先我们先介绍第一个好用的叫文字云这文字云呢可以给它一个网址，它会透过网址上面截取的关键字，利用文字大小来呈现它在这个网站上面出现的几率这叫文字云。好，那接下来呢，另外一个 AI 工具叫 Velo， 我们可以透过给它一个咒语那接下来它会帮我们产生收集资料之后产生心智图。好，那比如说我刚才用是黄仁勋的今日行程，它就把黄仁勋今日行程用所谓的这个心智图的方式来做一个呈现。这是现在我们在呈现资料内容或做简报时常用的一些技巧。那另外一个叫设计平台 Canva 那 Canva 的部分呢，它可以制作很多很多的东西。那这里面呢，我们介绍其中一个功能叫简报。我们常常做简报需要一些样本范例，所以我们选择简报之后，可以选择所谓的简报的范本，然后我们来套用这个范本来制作简报。这个动作会非常的快速，甚至我们前面可以用 Velo 来产生简报内容，套到 Canva的样板套上去之后，可以在很快速的时间产生一个简报出来。好，那接下来呢 Napkin 这个 AI 工具呢可以用把文字转成这种视觉化的方式来做呈现，不会让一个简报做起来像很枯燥的，就是一些文字的叙述。接下来我们来看一下 AI 图像跟视觉生成的部分那我们先来看一下这个 Instant 3D 3D 的那个影像以及 Luma。那这边是 Instant 3D 像我们右边这是一个无敌铁金刚无敌铁金刚我可以给它一张2D 的图，叫它帮我转成 3D， 尤其是怎么样做 3D 猎鹰游戏等等，都是可以用这个技巧。好，那 Luma 的部分呢这也是一个非常有名的一个视觉生成的一个工具我可以在框框里面输入文字，我希望它产生什么样的图片。比如说我产生了一个什么样具有妈妈味道的一个厨房，里面在做菜的动作，这就是它生成的一个什么样一个图片好，再来呢，我们来介绍有关 ChatGPT 的用法那有关于角色图跟赖贴图的部分。好，那像这个例子是我把我个人的照片传上去之后请他帮我产生一些什么一些赖贴图。这边我才产生9个，甚至于下面还有中文字。好，那另外一个部分呢，我也可以做什么样图片的合成。给他一张什么室内的客厅的一个相片，再给他一个锅子。那接下来呢，请他把锅子贴到这什么桌子上面去，并且一个所谓的合成概念。这个用 ChatGPT 就做得到了。好，再来呢，我们来做所谓的动漫这也是最近在 Facebook 大家常用的一些功能好，我们来直接看内容 ，ChatGPT 如何帮我们做动漫。好，那这一个呢这一个就是用 Pixverse 这个工具来制作的接下来呢，我们来介绍一下光幻灯片的部分这个是 Black Scrap。
好，给它4张哈，给它4张这个贴图哈。那接下来呢，就要做成幻灯片。好，这就是我们看到幻灯片的功能。接下来我们来介绍跟音乐、语音有关的工具哈。那如果要介绍这些工具，Suno 一定是第一个。好，这可以作曲作词的一个 AI 工具。好，那首先呢，我只要输入什么样，输入我想要作词作曲的一些咒语，那它就会帮我产生。比如说，这是一个圣诞夜快乐的一个曲子。新开花，烛光暖因为小墙，温馨把为爱流淌。好，刚才的曲子跟乐曲跟词都是Suno做的再来呢，我们来看一个工具叫 Vocal，Vocal 的话是一个语音工具好，这个呢可以把我们录音的这个 MP3 档转成逐字稿，所以呢，透过这工具呢，我们只要录音下来，开个会，录音下来之后转成逐字稿，甚至于再透过什么样，再透过ChatGPT 等等，把它做成摘要。好，那逐字稿就像这个样子。好，接下来我们看表单事实上来讲，在 ChatGPT 当中，它还有很多的功能，包含我们介绍这功能。左边是一个50岚的 DM， 用手机拍下来的或网络上截取这个菜单。我可以透过什么样？我可以透过 ChatGPT 帮我转成什么样 Google 表单。这时候我就可以把表单发给什么样朋友同事一起来订，订饮料。这就是我们要介绍的 Google 表单的一个用途。透过手机拍下或网络上抓到这个 DM 的单子，转换成 Google 表单。接下来呢，另外一个 AI 工具叫 Zapier，这是一个自动化工具我们可以呢设定发生什么事情去执行什么动作，这就是所谓制定这个就是所谓的自动化工具 Zapier 的一个很大的功能。比如说 email 进来，那我就把它传到哪里去？传到一个 Excel 记下来，目前有多少 email 进来，甚至于再加上一些小小的客制化，我就可以透过收到 email 传到什么样传到 LINE 上去告诉我。接下来我们来看动画跟短音的生成。好，那这是一个软体工具叫 Vigo， 它可以做换人工具。我们直接来看一下 Vigo 帮我们做的这个效果。这是我把我下面传上去，再加上李珠恩的这一个影片，我就取代掉李珠恩。那变成是我在跳这个三正舞。再来呢，我来透过 Vigo 来制作一个AI 的 rap。跳跳蹦蹦像小 rap， 笑笑闹闹不怕炸。阳光下我摆图样，丰润发令好侧样。左手奶茶右摇花，路人回头看我爬。谁要我这样可爱？霸气单车吊绳大。好，再来呢，我们再看一下 Vigo 另外一个功能也就是用图像的人取代掉影片的人。好，那我们来看一下这个效果。
我们接下来透过另外一个 AI 工具 Business 来做一个直播带货哈，现在在 YouTube 上很流行的。当您追求健康与品味，瑞康无小提锅是您的不二选择。源自瑞士工艺这款小提锅，采用高阶不锈钢打造，无毒不粘，能均匀导热，节能又省时。无论是小分量料理、炖煮副食品，或是个人锅物享受，都能轻松胜任。极简提拔，设计方便，拿起锅身轻巧易收纳，是现代家庭与单身生活的完美搭配。从厨房到餐桌美味，不只是味觉享受，更是一种日常的质感生活。选择瑞康锅，让每一道料理都更健康、更安心。好，刚才这就是直播带货，用 Business 这个工具做的啊。好，接下来呢，我们来看有关于 AI 主播的部分。好，那我们就请阿土伯来做说明跟介绍。我是小小股民的阿土伯，你病我病或者他要病都可以，只要股价多一个零就对啦。什么？问我有几张星光金的股票？开玩笑，当然有100百股。好，接下来呢，我们来看一下微电影的部分啊。好，我们用的是 David 的这个工具。好，那我只要怎么样？我可以产生一张图片，透过 ChatGPT， 或者是你直接提供一张图片，然后我就透过这个图片再给它一段叙述，转成影片。我们来看一下效果。好，再来呢，我们来介绍 Sora。好，我们呢来做一下二次创作，就是利用已经存在的这一些什么名人，或者是这一些动漫的一个人物，我们要求他来做出我们要的东西。像这就有悟空嘛，鲁夫等等那我就下咒叫他帮我产生一个做悟空、鲁夫等这些人的一个什么呀一个图片出来。那这是利用福利连生成影片。好，那我们看一下生成的效果。好，再来呢，我们再看一下用 Sora 来做的短视频这是一个短视频的一个片段。好，那以上呢这一些工具就是我们在这个即将要开课的这个课程里面介绍，目的呢是介绍一些常用的 AI 工具应用在生活上。同时间呢，我们也希望多学一些 AI 的知识，能搭配呢我们去考取 iPass 的 AI 应用规划师，包含初级到中级。以上就是我的介绍。